男生总是比女生晚熟几年，走路总是横冲直撞，让人讨厌。喜欢你却不敢表白，只会欺负你。好不容易接个吻，却……你是不是摔了我的牛？但回头看看，真的不怀念吗？如果不是他的莽撞，我们不会相遇。欺负我是为了吸引我注意，手法老套却每次都能感动我。博森，我真的很喜欢你。青春就像一趟疾驰的火车，车上载着曾经的姐妹，还有朦胧的爱情。可是还没等我来得及上车，他就已经开走了。